你可能也有想过这个问题，除了人类之外，其他的动物会打呼吗？你好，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我是马永昌医师。之前跟大家介绍了牙齿矫正时一定要注意的事项，也就是在我们口腔后方脆弱的呼吸道，可能会因为牙齿矫正的关系而恶化变成睡眠呼吸问题。呼吸道狭窄的这个问题，其实在现代人可以说相当普遍，许多观众对于这个题目都很有兴趣。因此，今天我们就再深入谈谈有关人类口腔与呼吸道的演化。这个问题与脸型、齿颚发育以及睡眠呼吸都有着密切的关系。最早的人类双足行走证据是来自著名的拉托利足迹化石记录。人类的祖先南方古猿约在360万年前就开始直立行走。在人类的演化史上，直立行走是一个重要的里程碑。在大概600-700万年前，我们的祖先还像现在的猩猩一样，驼着背用四肢在行走。此外，绝大部分的动物的脊椎都是水平的，比如狗和猫，它们的头部都悬挂在脊椎之外，与地面平行。这是大部分动物与人类最大的不同之处。为了能够直立行走，我们的脊椎需要变成垂直的，这意味着我们的头颅需要能稳定的在脊椎的顶端，而且呼吸道需要在口腔的部位旋转90度。目前所发现的直立人化石证据是大约在100万年前出现的，它们开始展现出快速且类似于现代人类的脑容量增长。与早期的原始人类相比，直立人的脑容量有显著的增加，而南方古猿的脑部容量与黑猩猩并没有太大的差异。脑容量变大会让我们的祖先学会了使用工具，发展语言与解决复杂的问题。而为了容纳更大的大脑，我们的脑部结构进行了显著的改变。我们人类的头颅很重，大约有7公斤，因此相较于未直立的人猿，我们直立人的枕骨大孔的位置呢，也逐渐移到了头颅底部的中央。因为只有这样，直立的脊椎才比较容易维持这个沉重的大头，来保持我们身体的平衡。这种改变让我们更方便地观察四周的状态，这在狩猎和寻找食物的时候尤其重要。然而，这些直立的演化呢，并不是一帆风顺的过程。我们的头部和大脑的增大会导致一系列的其他影响，其中最重要的部分就是我们脸部结构也变得比较扁平化，我们的下颚呢也变小了，这在日后对我们造成了不少的问题。那么，为什么我们的脸部结构会变得越来越扁平呢？哺乳类动物在出生的时候都是由头部先经过产道的。对于4只脚的动物来说，它们的头部是和脊椎平行，因此出生的时候是鼻子最先出来，而人类的生产却是头顶先出现。这是一种进化上的适应，能防止婴儿在出生的时候呢，我们直立化的颈椎因为产道挤压而被折断。而在此同时，因为我们的头太大，人类的产道在分娩的时候就需要大幅的扩张，才能够让婴儿的头部通过。为了让头部能够顺利的通过产道，我们在脸部的构造就必须比动物更加扁平，不能够有突出的形状，导致胎儿卡在产道里面。脸部的扁平化来自于脸部2个主要结构的缩小，也就是鼻子和我们的上下颚。而鼻子和上下颚缩小的后果是牺牲掉我们的鼻呼吸道和口腔后方的上呼吸道，这直接会使得它们的结构变得更狭窄。这个 trade-off 对古代人类来说并没有造成太大的问题，但却对现代人产生了严重的影响。等一下后面我们会再谈到。从这张图片中，我们可以看到灵长类动物与人类的头颅形态比较。灵长类的头颅比较小，因此颅腔的周围有大量的空间可以容纳比较突出的鼻腔和比较巨大的上下颚。从图中我们可以明显看出，人类的颅腔占据了整个头大部分的空间，
因此脸部的结构明显变得比较小，而且扁平。这是因为巨大化的大脑占满了整个头部，因此并没有多余的空间来容纳其他的脸部器官。大脑扩展的后果就一定是脸部的扁平化了。讲到生育，即使在现代医学极为进步的时代，人类分娩过程的风险依旧很高。根据2000年至2013年的全球疾病负担研究数据，发达国家中产妇死亡率是每10万次活产中大约有20次死亡。这些国家的死亡率范围从冰岛的2.4例到南韩的15.8不等。从这张图中我们可以看到，灵长类与人类胎儿头部大小相对于产道的比较，比起其他的灵长类动物，人类的孕妇在分娩的时候是非常的困难和辛苦。基本上在分娩的时候，胎儿的大头会完全塞满了母亲的产道，甚至有些情况比产道还要大得多。为了让婴儿的大头可以通过狭窄的产道，人类的头颅进一步演化出特殊的囟门。囟门是胎儿头骨在出生时尚未完全愈合的软骨间隙，这些间隙允许头骨在出生的过程中灵活的移动，有助于顺利的通过产道，也为之后脑部的快速生长提供了空间。另外，生产时除了头太大的问题，胎儿的下颚骨也不能太大，因为这可能会造成胎儿在分娩的时候卡住。从这张图我们可以看到，为了要通过产道，新生儿的下颚骨是处于未发育的状态。它们不仅尺寸很小，更有许多称为膜内骨的软性骨，这让新生儿的下巴变得很软而且有弹性。看到这里，你应该开始有感觉，人类在演化的过程中发展出直立的脊柱，并得以空出双手，加上巨大化的大脑所产生的智慧，这两个超级优势让我们这种物种得以称霸蓝色星球。但这也伴随着一些其他相对应的后果。前面提到的直立的脊椎需要呼吸道在口腔后方旋转90度，同时巨大的大脑让我们的脸部变得扁平化，以及为了要让大脑能够通过产道，我们发展出囟门以及未发育的小下巴。以上的这些身体构造的调整，直接造成了人类的鼻腔与上呼吸道变得狭窄，从此成为了呼吸道容易出问题的物种。关于人类呼吸道的问题，晚一点我们会再提到。在这之前，我们先来回答一下影片开头的问题：除了人类之外，还有其他的动物会打呼吗？有的观众已经猜到了，就是法国斗牛犬。自然界的动物几乎没有会打呼的物种，只有这种人类育种出来的动物才有可能会打呼。打呼是呼吸道阻塞所产生的声音。如果一个野生动物有这样子的呼吸道缺陷，大概很快就会在自然环境中灭绝了。斗牛犬之所以看起来很可爱，是因为它的上颚非常的短，这是脸部扁平化的象征。但就是因为上颚非常短，导致斗牛犬口腔后方的软腭与悬雍垂变得过长而缺乏支撑，这导致它们在睡觉的时候就会阻塞后方的呼吸道，发出打鼾的声音。其他的狗狗就没有这样的情况，因为它们的脸部并没有扁平化。斗牛犬在睡觉的时候会出现这种夸张搞笑的姿势，那是因为它们的软腭与悬雍垂会堵住呼吸道，所以它们不时需要仰卧才能够让软腭上翻，来保持呼吸道的畅通。自然界的动物几乎不会看到这样的睡姿，因为这样会让自己最脆弱的腹部暴露出来，很有可能就会有生命的危险。斗牛犬也是唯一需要做 UPPP 手术，也就是悬雍垂颚咽整形术的动物。这种手术的目的是将过长的悬雍垂与软腭切除掉，以减少打呼与呼吸中止的问题。接着我们再回到人类的呼吸道问题。皮尔罗宾氏症是一种新生儿疾病，
它的主要特征就是下颚骨发育不全的小下巴、后坠的舌头和软腭裂。这些特征会导致新生儿出现非常严重的呼吸、发音与喂养上的困难。由于小下巴和舌头后坠，新生儿经常会出现上呼吸道的阻塞，这会导致呼吸困难，特别是在婴儿平躺的时候，舌头会更容易向后坠，进一步阻塞呼吸道，引起异常的呼吸声，这个就是所谓的发鼾。由于呼吸道阻塞可能会导致严重的呼吸困难，皮尔罗宾氏症的婴儿会出现血氧下降，导致皮肤和黏膜都变成蓝色或紫色。此外，这些婴儿可能会因为呼吸困难而显得非常疲惫，甚至会有呼吸急促的情况。幼儿的皮尔罗宾氏症跟成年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几乎是非常像的，唯一不同的是严重度。我们现代人的上呼吸道几乎都有以上的2种问题，甚至可以说，身为人类，我们先天在呼吸道方面就有弱点。如果再加上后天不良所造成的问题，我们可以笃定的一点是，我们得到睡眠呼吸中止症只是迟早的问题。有的人是一出生就有，有的人是从儿童或青少年时期开始，有的人则是在中年之后才开始。关于后天不良与后天失调所造成的睡眠呼吸问题，有兴趣了解的观众可以看我之前的这2部影片。在影片的最后，我也想探讨一个医学上尚未有答案的问题。这个问题极有可能与我们讨论的狭窄的呼吸道高度相关。新生儿猝死症候群是一种1岁以下的幼儿在睡眠中突然死亡的现象。新生儿猝死通常发生在婴儿2到4个月大的时候，尤其是容易发生在冬季。这种情况多发生在婴儿睡眠时期，一个看似健康的婴儿会在没有任何预兆的情况下突然死亡。这张图中的小婴儿在睡眠中猝死后，伤心的父母拿着这张他生前的照片给医生看的时候才发现，原来他一直在用奇怪的仰头姿势在睡觉。医生因此高度怀疑，这是因为他后缩的小下巴导致呼吸道狭窄，让他没有办法呼吸，因此他必须要仰着头才能够将呼吸道打开。睡眠呼吸中止症对儿童与青少年的伤害远比成年人要来得严重，这是因为发育中的孩童对于氧气的需求更高。关于这个主题，我们会再另外做一集帮大家讲解。